你曾经纠结过要不要念研究所吗？还是说你现在就身在研究生地狱当中呢？念研究所到底多辛苦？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聊聊台湾研究生的困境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志奇。不少人在大学毕业之前最常遇到的问题就是要不要念研究所。很多人会说念研究所比较容易找工作，薪水也比较高，可以念的话呢就去念。但很多已经念完或正在念研究所的人呢，就会大力的阻止你说念研究所烂事一堆，没事真的不要随便入坑。今天是我们频道会员一起选出来的题目，我们搜集了很多大家在读研究所时遇到的一些负面经验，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读研究所到底有多辛苦，背后又有什么样体制面的问题呢？不过在开始今天的讨论之前，先让我们进一段工商服务时间。根据研究，把握刚入睡的黄金90分钟睡眠时间，就可以有效的提高睡眠品质。而现在由史丹佛大学教授西野精治率领的日本品牌 Brain Sleep 就研发了一款脑眠科技枕，让你可以在90分钟内有效率的进入深层睡眠的阶段。这款日本制的脑眠枕具有专利的3层7段结构，使用7天就可以完美的贴合你的头型跟睡姿。而它的复合树脂材质可以让尘螨等过敏源不容易滋生，而且还可以直接水洗。现在到台北信义星光3月就能够体验到日本海外首站的快闪专柜活动，透过嘖抢先预购，还有65折起的优惠，比日本售价更便宜。如果你有兴趣，就赶快到资讯栏点击连结，给自己一个提高睡眠品质的机会吧。每个人念研究所的理由都不太一样，有的人单纯是大学毕业之后还不太确定要做什么，先念个研究所再说；有的人呢，则是为了未来进入学术圈打好基础，但也有很多人是希望能够为职涯发展做准备，尤其薪水是一个蛮重要的考量。根据人力银行的统计，研究生毕业后拿到的起薪比大学生平均多5000元，而在特定的产业当中，国立研究所跟私立大学的学历甚至可以差到16000元。而且这几年就业市场上面的硕博士生非常的多，很多人都觉得不念研究所就输了，能够继续念就会继续念。除此之外呢，不少人提到，因为前端大学的研究所普遍比大学部相对好考，也会让不少人想要透过读研究所，让自己的最高学历更漂亮一点。那虽然有些人会笑说这是在洗学历，但确实对于大多数人来说，大家都想要在进入职场前努力的换一张更好的门票。总而言之呢，念研究所这件事情还是很有诱因的，只不过这个过程对于研究生来说，可能是一连串的噩梦。我们先从修课开始说好了。很多研究生最有感的就是课程的难度跟大学存在着很大的落差。研究所的课重视学术研究，大量的文本阅读报告基本上都是常态，几乎每一堂呢都硬到爆炸。而对于大学时期没有受过相关训练的学生来说，这真的是一段很艰辛的历程。而修课还只是烦恼的一小部分而已，在正式做研究之前，找指导教授决定研究题目都令人很头痛。光是要了解每个教授们的研究领域，带学生的风格就要先花上不少时间。不少人都表示，好不容易做完功课，开始寄信给教授们，才发现自己有兴趣的研究室早就已经收满了。很多人一直被打枪最后呢，只能够勉强加入还有空位的研究室，跟兴趣一点关系都没有。于是虽然找到了指导教授，也决定了研究方向，但却一点热情都提不起来，就知道自己未来的命运都压在眼前这个陌生的题目上了。接下来在研究生涯当中呢，很多研究生面临的重大难题就是养活自己。Dcard 上面曾经有人调查硕士生帮忙指导教授做计划当助教、改作业等等，一个月可以拿到的薪水呢，大概就是5-6千元左右。那虽然说还是有一些破万的例子，但整体来说呢，收入都不高，很多人甚至是1毛钱都拿不到。对于一些经济能力不好的研究生来说，除了念书跟做研究、帮教授处理杂事之外，还得要努力挤时间去打工或者家教，才能够勉强的支撑自己的生活。而在课业压力、经济压力的双重夹击之下，这些研究生变得又穷又忙，日子过得很辛苦。而如果这段时间做研究又遇到了卡关，真的很容易把自己推向忧郁的深渊。在做研究的过程当中，找不到文献、看不懂资料、实验结果不如预期等等，都还只是日常。有些时候是连当下的问题出在哪里，下一步能够做什么，全部都不知道，只能够原地鬼打墙。那虽然理论上面呢，指导教授会帮忙，但有些人很不幸的选到了指导教授呢，没有在带学生，或是不会带学生，只能够自己孤单的跟题目奋斗。
不少人都表示开始做研究之后呢，生活作息整个乱掉，没有时间运动，东西呢也乱吃，掉头发内分泌失调，样样来，健康亮起了红灯。而不只是身体坏掉，还因为压力过大、缺乏社交，开始出现了焦虑、忧郁的症状，需要看心理咨商。很多人扛不住，只能够选择休学。根据教育部之前的统计，107学年度硕士班博士班的休学率分别为14% 跟21%，也就是说呢，大概5个研究生当中就1个人中断学业，研究的压力也正是其中一个重要的因素。最后，研究生们的痛苦呢，会在毕业之前来到巅峰。要拿到学位，就需要写毕业论文。但是写论文，或者是说改论文，几乎是所有的研究生公认痛苦程度最高的阶段。不少人毕业之后呢，还会做自己正在写论文的这个噩梦。最常出现的状况呢，就是研究的结果不如预期，或者指导教授不满意你的论文。而为了毕业，只能够每天熬夜，一直改，改到教授满意为止。如果改不完就只好延毕个半年、1年，离毕业遥遥无期。甚至有些人更惨，论文都快完成了，才被指导教授要求换题目，只能够无奈的打掉重练。看着同届的朋友，要么顺利的拿到学位，要么已经在业界打滚一阵子了，自己却被困在研究室里面出不去，内心的焦虑值真的会爆表。更可怕的是，就算你很优秀，也不见得能够准时毕业。有些人反而是因为能力太好，被教授故意的刁难，就是不让你过关。等等，读研究所读了这么辛苦，真的是正常的吗？前面呢，我们简单的带了一下研究生就学时的困境，有些部分呢，就算是研究过程合理的磨练，但有的好像已经是不合理的折磨了。接下来我们就要来看看到底有哪些因素让研究生的求学生涯变得更加痛苦。首先要聊的是研究生跟教授微妙的关系。就像前面提到的，研究生除了写论文之外呢，常常要帮教授做计划、当助教，然后领一点薪水。从这个角度来看呢，比起师生关系研究生跟教授也同时处于某种劳资关系。大部分的研究生也会直接称自己的指导教授是老板。只不过研究室里面的老板呢，权力真的很大。指导教授掌握了学生的生杀大权，学生能不能够毕业全看老板脸色。有些不太好的教授呢，会利用这种权力不对等的关系压榨研究生。举例来说，教授可能会把研究生当作廉价劳工来使用，要学生负责过量的工作，甚至呢也可能会要求学生处理跟学术完全无关的事情。不少研究生就分享他们接过各种稀奇古怪的任务，像是接教授的小孩上下学，处理教授的家庭垃圾，或是去外面排队排一个下午，只为了买教授喜欢的点心等等。而有的教授更夸张，他们可能会故意的刁难学生论文，不让学生毕业，只为了把能力好的学生留久一点点，帮自己做更多的事情。毕竟便宜又好用的助手没有这么好找。那当然，上面说的这些可能都是比较极端的案例，还是有很多的教授呢对自己的研究生很好。只不过这些教授也表示，他们蛮能够理解为什么这些同事会变成学生口中的惯老板。毕竟现在的高教环境根本就是在鼓励教授压榨学生。在目前的制度下，多数的大学都会要求教授要有一定的论文产出才能够升等，而且如果一段时间内没有升等，就会被学教给解聘。而在这样子的压力之下，很多的教授没有选择，必须要花很多的时间在做自己的研究上面，也让他们很难拨出心力指导学生的论文。这样子的情况呢，可能就会让一些学生觉得自己被放生了，没有得到需要的协助。而另外，研究经费也是教授们很头痛的事。做研究非常的烧钱不少教授为了争取经费，要自己想办法申请各种的研究计划，来凑到足够的钱支持自己跟学生的研究。所以很多时候，教授也需要学生们花大量的心力支援这些研究计划，自然就有可能会排挤到学生们在自己论文上面的时间。总结来说呢，体制压榨教授，教授压榨学生，似乎变成了某种无奈的食物链。到头来要当一个好的指导教授，可能比当一个好研究生还要更难。在进入观点以前呢，我们先特别的感谢志毅77的会员有了大家的支持，我们才能够持续运作这个频道。而且呢，今天这支影片的主题就是会员投票选出来的。所以如果你愿意支持我们走更远，或是有特别想要讨论的议题，都欢迎加入会员，每个月跟大家一起讨论，票选有兴趣的主题。好的，那话说回来，这个台湾研究所的问题呢，其实更复杂，像是教授的升等机制、高教资源分配不均，还有少子化导致的招生危机等等，都很值得讨论。那今天因为篇幅的关系，我们没有办法去深入的介绍，而之后如果有机会，也会再写一集来探讨这个台湾高等教育的问题。那我们观察到最近几年呢，似乎有越来越多人抱怨念研究所很痛苦。
我们觉得一部分的原因可能也是因为现在的就业市场饱和，有硕博士学位的人才真的太多了，僧多粥少的情况之下，会让学历贬值的问题被放大。而当读研究所的好处变得不明确的时候，研究生就更容易产生质疑，在研究过程经历的痛苦真的有必要吗？真的合理吗？不过我们也发现即便有很多的人认同研究所的弊病需要处理，但改革的力量却一直都不太足够。这可能也是因为大部分的研究生在学期间自顾不暇，毕业后又忙着工作，不太有心力再去为研究生的权益发声，也让这个议题不容易凝聚改革的声音。短期内研究所的一些乱象，应该是很难有一些改变。大家能做的或许就是多多分享经验，提醒身边想要考研的人一定要谨慎思考，你想要在研究所学到什么呢？到底有没有必要读研？那我们也知道大家的经历都很不一样，所以今天的提问呢，就想来问大家，如果可以再选择一次，你大学毕业之后会想要去念研究所吗？有能力当然念啊，对工作还是很有帮助的，并不会有觉得早点出社会比较好，没有必要浪费时间，自己先工作一段时间再说，需不需要念，到时候就会知道。听其他留言分享你的想法吧。最后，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欢迎分享出去，让更多人一起讨论台湾研究生困境。此外呢，也可以点击这个地方看看台湾的技职教育以及体育班有哪些问题。那么今天的这一期就到这边告一段落，我们就明晚再见喽。